前几天捡到的小布偶猫好可怜呐、一个猫在那里玩，玩的还挺嗨。嘿嘿，你在这里等我啊？喵！大家说想看一下你脾气怎么样哎，你翻个肚皮给我看吧。来，来翻个肚皮，给我看一下嘛。哇，他脾气真的很好哎。不过今天出太阳了，晒得他很舒服，地上都是暖和的。嘿嘿，今天给他驱个虫，然后把身上擦干净一点，带他下去跟我家的狗子见面。过来吧，先给你身上擦干净。哎呀，中了好多哎你，还好哎，没有特别的黄哎，我以为擦出来的会特别黄。看一下，还挺干净。你不是想来我身上吗？现在又想走了？哎，没门！不把你擦干净，你还想走啊？今天月饼都没享受过这样的待遇哦。我是看你毛长，才给你弄干净一点。你毛短的话，我是懒得管你的。你毛这么长，让你自己舔，把你自己得累死。不如我来高效的帮你擦掉。现在的毛擦的跟那个鸡肉丝一样，一绺一绺的。擦完了一会儿就给它用驱虫药了。还好哎，比我想的要干净多了。这家伙，它背上估计就是有一点那种偏黄的毛，我一直以为是好脏。好了，可以了，去晒你的太阳。给它来个驱虫药吧。不过它这么小，1/4就可以了，差不多，这么点就够了。喵，张嘴。哎，它不张嘴。嘿嘿，啊，真棒！好像给它吞了，看看嘴巴里还有吧？啊啊啊！看，哎，吞掉了，很棒很棒。这几天就大了，这家伙是个大体型的猫，以后肯定比月饼大好多。赶紧把它毛晒干。哎，我慢慢的摸它，它就不走了，可能它找到了妈妈的感觉。一会儿给它用外驱药。还假装咬我，其实一点力气都没用。这家伙又拉屎去了，还知道埋起来。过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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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认真呢。好，现在准备给它外驱，滴一下驱虫药。哎呀，这毛太长了，感觉好难弄到它肉里面。好，滴完了，稍微给它按一下。好了，现在就干干净净了。待会儿就带你去跟我家狗子玩，还有我家的月饼。给他买了个月饼同款睡垫，崭新的，他应该会喜欢吧。反正那个月饼刚开始不喜欢，后来喜欢的不得了。踩一踩，看看它有多软。给它取什么名字呢？网上朋友给了很多建议。其实这2天就快到冬至了，叫汤圆应该是大家都希望的。而且我家有个猫叫月饼嘛，就刚好能跟我家那只中秋的节气给对上。但是我看了一下，好多叫汤圆的猫，然后还有人说叫小倩，因为它从坟地里面来的嘛，但是有点瘆得慌。还有个朋友说叫泡沫，因为他一来就睡在泡沫箱子里面。哎，我觉得也不是不可以，要不叫泡泡，
可以吗？叫泡泡，要不叫默默吧？好像默默好听一点。大家觉得叫泡泡好还是叫默默好？我本来想一会儿就带它下去的，但是它在我怀里睡得不想走了，还一直呼噜呼噜的发声音。这家伙，宠物猫就是粘人呢。月饼就没这样的时候。好了，你身上也差不多干了，我准备带你去见狗子了。现在要把猫带下去了。哎，我刚想带它，它就跑出来了。走吧，我带你下去。哎，嘿嘿。第一次下楼啊，这家伙。哎呀，擦干净了就是要白好多哎。不过2天在我们这边就会玩脏了。马达，给你带来一个小伙伴啦。嘿，他有点怕他，马达有点兴奋。这个默默还是有点怕他。默默，哎。打你，你要吓他，你不能吓他哈。默默，过来。哎呦，月饼来了。月饼应该不会打他吧？月饼是跟他见过面的，他胆子挺大的，表现得很友好，不错不错。小月饼，默默过来，过来过来。月饼听到外面车的声音就会很警觉，这个家伙好像也有点反应，吓得躲起来。这个默默表现得挺好的，对陌生的东西还是保有警觉，这一点很好。月饼对他也不是很凶，但是也没那么开心了。突然家里来了很多陌生人，他好像有点社恐的样子。月饼，月饼不要生气哈。月饼肯定有点吃醋了。哎呀，喵！月饼，嘿嘿，好抗拒。他要走了，这月饼。他表面抗拒，其实他挺开心的。他躲到这个杂物间里来了，胆子好小。可能就是胆子小，把他的命给保住了，逃到我家里。他在这个楼下有点不适应，刚来，还是有点害怕的。这2天还是在楼上吧，就每次下来一小会儿，我觉得就可以了。还是回到你的老家，循序渐进比较好。哎，他这么不喜欢这个新窝啊，看你能坚持几天。我家月饼跟糯米是好闺蜜，期待以后这个默默也能跟他们睡在一起。这个糯米被陌生人吓跑了，搞得粽子也跟着跑，现在都回来了，跟马达相聚了。